哎，又一个车在这卡住了。不管他，我还是干我的活吧。在这里奉劝那些开货车的司机师傅们，有别的活就干别的活，没有别的活千万不要干工地啊，工地的活真是太难干了。就说这个卸车吧，遇到你拉一车钢筋，遇到我们卸车快的还好一点，一会儿就雕完了。如果是遇到那个耗羊磨羊工的那种啊，那一车能给卸一上午，你就是着急装货你也走不了。你就比如这一周，一般的就是磨羊工的那吊车，人家才不跟你这样干呢，这一吊四捆十来吨，开玩笑的你。再说了，人家是按时间来的，一个小时多少，我们是按车的，卸一车多少，不一样啊，没有可比性。再说进工地碰到好进的还好一点，碰到难进的你也没办法，你也只能硬着头皮进。货到地头死，你就是把货给人家拉到位了，怎么着你也得给人家卸下来。你就说刚才那个车吧，刚才那个车主车和挂车全都碰一块了，拐不了弯了，再拐就容易出问题，这个车就容易把哪儿给憋坏，不拐行吗？硬着头皮也得下呀，你不下没人管你。你就比如我卸这一车钢筋，卸这一车总共是拉了40多吨，掉了几次，掉了4次就完了，是吧？碰到好干的地儿啊还好一点，如果碰到那些难干的地儿啊，哎，一真是一个头两个大。你别管开货车的也好，还是开这些工程机械的也好，只要是进工地，人家说怎么干就得怎么干，知道吗？现在就是工地的人说了算，你不干，你不干，有的是，有的是人干，你信不信？你看今天我们干活的地方还是挺好，没有上下坡，没有土，全都是水泥路，还有小花园、小绿草坪啊，心情挺好。这个车呢，也就是开进来就能掉，是吧？也不用倒，各方面也没有尖锐的东西扎轮胎，场地挺好。这个师傅呢，就可以去装货了，准备去干下一趟活吧。这车货卸了，基本上没有20分钟，有十几分钟，这一车就干完了。吊的多呀，一次吊十来吨，这怎么着这个车也顶不住卸。又过来一个车，后面还有好几个。今天场地已经够好了，像这种场地多少天都碰不到一次。好了，在这里问大家一句，如果是货车没有活的话，有个工地的活特别难干，你们到底干不干？欢迎留言区说一说。